迎收看 Medic Link 芳香系列。今天影片介绍的是丝柏精油。丝柏 Cypress， 柏科，柏木属，裸子植物，外观高大坚实，树木呈现圆锥形，有着阳刚温暖的气味。其棕灰色的球果是萃取精油的主要来源。此木材具有相当大的经济价值，它的气味带着轻柔的木质香调，被广泛用来做建筑装潢、造船或雕刻使用。而丝柏不易腐坏，在希腊被认为是雕刻神像的最好材料，还被赋予 Sempervirens 拉丁名，意即长生不老。丝柏有着调节月经的功效，怀孕期间应避免使用。对于静脉曲张的疗效众所皆知，它可帮助促进循环系统，来舒缓静脉曲张所带来的不适感。但在使用时还是需要小心，因为有可能会让患部无法负荷。许多木质调的调性都有安定情绪的作用，丝柏木也有同样的功效。它的轻柔气味带着清新自然的感受，在安抚喜怒无常之人有很大的帮助，还可将愤怒的心情平复稳定，以及深层的净化心灵，将内心深处的郁闷得到平静舒缓。对于多种过度的现象也有一定效果，特别是体液方面，由于它可消除湿气的特性，所以在水肿、风湿、多汗等情况都有帮助。丝柏也有着非常良好的利尿功效，适合用来处理肌肉组织与关节的水分滞留状况，可适度增加排尿量。除了上述功效外，丝柏还被用来做治疗痔疮使用，使用丝柏精油来做调和油，利用温水以及盆浴的方式泡澡，可适度舒缓痔疮不适。丝柏柔软及舒缓的特性，能够缓解呼吸道不适和支持呼吸系统功能的正常，如鼻塞、咳嗽或气管发炎等，都可得到适当的舒缓。DIY 组合建议配方：咳嗽、气管发炎不适，丝柏精油2滴，安息香精油1滴，乳香精油2滴，混合后滴入扩香机或扩香石上使用。舒缓痔疮不适感，丝柏精油3滴，罗马洋甘菊精油2滴，天竺葵精油3滴，混合后滴入扩香机或扩香石上使用。此配方可参考 Medic Link 水灵精油，请点击下方说明栏连结。帮助血液循环、静脉曲张，丝柏精油5滴，牛膝草精油2滴，天竺葵精油4滴，与30毫升基础油混合后，取适量按摩使用。影片最后，非常感谢您的观看与支持。美特柏林将持续介绍芳香精油相关资讯给您。如您喜欢我们的频道，欢迎点赞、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我们下期再见。